曾以为只要简单的爱下去就可以相守一生，只要你牢牢地拉着我的手，我们就不会走丢，只要两个人的心在一起，天涯也是咫尺。可是无论我怎样坚持，终抵不过你的厌倦，也抵不过你的疲惫。我开始无声地离开，离开你的世界，你也慢慢在我的世界里消失，找不到任何温暖痕迹。或许温暖还是有的，只是被我揉进了悲伤里，化作一滴泪，纪念曾以为不会失去的幸福。或许思念也是有的，只是被我融进了空气里，化作一粒尘，纪念曾以为不会消失的笑容。曾以为爱一个人会在心里待一辈子，可是当他再次回到你的生活中，你发现已经没有当初的心情和勇气去再爱他一次。原来随时可以改变，也许刚开始我们就没有想过用一颗坚定的心去温暖另一颗心，浮躁和易变的心灵如何还能再去相信爱情。我渴望的是清新和土能够一生行走的爱情，站在来来往往的人群中，看到一对七旬老人，白发苍苍，却手挽着手，一步一步缓慢地行走着，脸上充满着安详。这应该就是清新呵护一生行走的爱情。再一次不由自主地仰望天空，如此一来，我站在十字路口，徘徊不知往哪走，往右走，在看不见的幸福里继续来时的路，往左走，在看不见的未来里守着明天的赌。天空中的云朵自由散漫悠闲地漂浮着，天空中的雪花洒脱随意安静地飞舞着，蓝色的云朵隐藏着伤痕，蓝天的天空展现着忧伤。我就这样凝望着天空，叩问我的心扉，你要漂流到哪里去？曾经一度温暖繁华的街角，此刻却寒冷清静。我孤单地等待，等待那趟把我送到终点站的车，一辆一辆的车从我身边经过，终不是我要坐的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。